赛前的话，我其实本来是拍一些视频来做一下赛前准备的，但工作比较繁忙，所以剪辑的视频进度一直跟不上。那么对于 WP 这一次的比赛表现，我其实是很满意的。客观的原因没有办法解决，在卧推的140公斤的失常，是因为Sumtake 的比赛凳子相对偏高，然后又偏宽。那卡住我的就腿部内侧的时候，我会明显起桥起不来。那没有桥起也没有腿屈的话，硬推掉140公斤，对我现有的水平来说是还不够。我会去想办法解决这个问题，因为赛后的话，我是受到了 WP China 的邀请来去参加上海的邀请赛。很荣幸跟更强的一些选手们在同一个平台里竞技。对于这些排名全国前10的选手，一点都不陌生，有过很多次的同台，但是心态完全不一样，知道跟他们的差距比较远吧。然后我尽情的发挥我自己，我希望能做到在这一次男单 WP 更好的一种感觉。真的话，在幅度的考虑，我是有过心理建设。平底鞋，会有一点点卡幅度，我会极致的把这种蹲下去的这种感觉做出来。那么硬拉就更不要说了，我的进步是特别明显。125公斤的开把，与其说是战略性，更多的是对于一个技术的测试。那260公斤，毫无疑问，甚至比我在赛前时候拉的更加的轻松。当然，265公斤是保守的一个报板，因为在我比赛之前的是从来没有硬敢拉过265公斤以上的重量。我认为在没有出现的重量，身体是不愿意去对抗，所以265公斤带着满腹的这种激情，完成了最后的试举。完成了整个 WP 的比赛。这一次的比赛是获得了77公斤级别第1，全场是第2名。那么全场第1的翔宇是非常强劲的一位选手，在86公斤体重上，肌肉完全拉满的状态，他的未来会走得更加的远。所以我面对的最大的问题就是体重。因为参加这一次比赛的体重我只有69.8，其实可能会更低，因为我在吃了2顿饭的情况去上秤，我并没有去考虑空腹，没有考虑脱水的环节，因为我知道2小时的比赛你去做更多的这种会容易导致比赛的环节出现很多的纰漏。当然关键是年龄上的问题，我是没有办法去做，也没有资格做这样的事情。OK， 那期待WP 上海的比赛这次的邀请赛，我相信是非常让大家能够感受到我们国内的一场类似于像谢菲尔德的这种激情。我们不能说跟国外的水平有拉到有多近，但这一份激情一定是同等的。我觉得我自己还是蛮幸运的，因为从大病走到人生的另外一个阶段，一个小小的平面设计师到力量举的选手兼教练，这段过程我是受到了很正向的发展指引，包括我现在是劳拉之星的签约运动员。所以我觉得中国的赛事在不断的变得更加的强大，也是期待大家去看一下这一场来自 WP China 的上海邀请赛。OK， 感谢劳拉之星，也感谢 WP China， 也感谢众多的为我打 call 的大猫粉丝。